阿龙小书店，各位线顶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做工仔人 Podcast》。真欢喜佮和各位伫空中再相会。今日咱要讲阿龙节目内底有讲到的一块词，来和各位朋友做伙做参考、做研究。今日咱要来科考这字“富”，富有气、前往的意思。有一句话介出名，就是关分长单刀赴会，一个人一支刀，就架去对敌的兵营，实在好打。当然，故事拢会讲甲较含，无哪会刺激，人哪会爱听，对无？赴任、赴死，甲咱故事内底讲的，毋知是赶要赴去倒位的赴，拢是同意思。过来，会赴袂赴，咱着真事上伫讲，这主要是有一个时间的因素伫影响。时间来会到，叫做会赴；若超过迄个时间，就叫袂赴。话会当安尼讲：我6点就爱出门，爱赶要赴6点半的火车。过来，佫讲一个咧，下明仔载就要嫁人啊！你即马才要去甲古城，望伊会回心转意，这敢会赴妻？我无拼一个哪会甘愿？咱伫电影常常会看到即个剧情，因两人敢有法度做伙？毋是看热闹，嘛毋是看运命，形式拢总是偏激咧决定。安尼，咱今仔日的阿龙小书店就小解到这，请各位听众朋友继续甲阮支持甲鼓励，有缘过来哦。